昨天我教你怎么调节电流，今天我开始教你，咱从班上开始练习平衡，知道吧？平衡啊，咱这个四指鼾调啊，一共2种音符方式，看吧？四指鼾调一共2种音符方式，一个是直击，看吧？你可以叫撞击，第二种啊是滑擦，滑擦方式，这个但是贴心儿，你要接触木材，无论是直击或者撞击，你要接触木材。这个滑擦方式啊，它跟咱滑火柴一样，轻轻滑着之后，抬高电弧，抬高3毫米，知道吧？就这样慢慢的走，形成个容尺了。我给你画一下什么叫容尺啊？你窄了就是个圆的，宽了就是个平行椭圆形，是吧？它一旦形成容尺了，你就压力电弧，这个温度也起来了。一个是咱这个板没有温度，知道吧？为什么让你抬高电弧啊？抬高电弧等于上升温度了。容尺了也是圆，窄了就是个圆的，宽了之后就椭圆形。再到哈，形成椭圆形了，咱到压低电弧了，压到1到2毫米。我给你写了1到2毫米距离哈，哎，咱就慢慢的拉着往前走。我不建议哈你采用哈锯齿形，但是还有一条相当是重要的，咱这个前后角度看吧，这不90度对吗？看这不90度吗？这个前后角度看吧，你要保持到70度到80度之间。这样的目的是为了让药渣吹出去，知道吧？药渣吹直了哈，药渣吹不出去，它只在这个位置了，知道吧？明白。我拿个手电哈，给你弄一下哈，你都明白了。打个手电看吧，你扎，它好比你焊条，你扎药渣能出去了吗？你除非抬高电弧，知道？咱必须哈前后70度到80度，知道吧？这个角度，还有左右角度哈，左右角度哈，咱必须哈采用90度，你千万不要这样了，你这样了这边就贴水了，这边高了，你再无限延长，这边贴上是不是有贴水？这边它是不是没有贴水哈？也不能这样，知道吧？明白。咱焊条你也不能这样，知道吧？你这样吧，药渣向前了，它会粘焊条。你在焊接的时候哈，你开始练习这个平衡，我不建议你采用锯齿形，你刚采用直拉，知道吧？直拉，这样慢慢的走，知道吧？你这个焊条哈，慢慢的它在融化当中，你慢慢的向下推送，要学会，知道吧？就这样慢慢的，你熟练之后，练上2个小时之后，我再过来看一下，我再教你，咱采用锯齿形，直拉好吧？这不听见了？新手容易掌握，你这样给调现实的，顺着这个，咱这打这个线吧，一个钩，咱慢慢这样拉着走就可以，知道吧？明白。一个锯齿形哈，一个是新手你掌握不住，练2个小时之后，我再过来哈教给你哈。好。明白？我给你焊一段啊，毫米哈，我再压低到1到2毫米，看吧？我这慢慢向前走的小伙子，看吧？你重新说一遍。啊？重新说一遍。重新说一遍。形成容尺之后，慢慢向前走哈，我压低到1到2毫米了哈，看到吧？我焊条指这个地方，看吧？这药渣，这个银白它发亮的就是贴水，知道吧？我这个前后角度我始终保持到70度到80度之间的，知道吧？我左右角度哈，我是90度，这是焊后成品效果，宽度一致，高度一致。明白吗？明白。你这慢慢的练。好，加油干，小伙子啊！争取那个媳妇儿。